的人一点劲儿都没有，打得我一点都不舒服。你穿着白大褂干什么？想给老子看病啊？哎，小的时候，父亲的书柜里有江户川乱步的作品，我时常看得废寝忘食。后来，父亲又给我们讲你们中国的沉冤录。不过，我更喜欢你们宋朝的铁钉案。开始学大姑娘绣花了。记号是什么？记下来吧。说吧。离我近一点。没事了。哎呦！给我打！快点！老梅，嗯，你这是把我们带到什么地方了？这是我们家的一个祖屋，平时呢不怎么回来，但是我一直派人在这里打理，里面东西也齐全，我们正好在这儿避下难。我都不知道我们家还有这么一处院子。这是你爷爷留下来的，没什么人知道，所以啊安全。哎，小子，你跟我姑娘什么关系啊？老梅，她是对我非常重要的一个人，要是没有她，你就再也见不到我。我们在青龙山上落难的时候，就是她和大牛救了我们。救命恩人。嗯。哎，姑娘，来，我看你看她的眼神不一般，所以我就知道了，他救你的时候特别勇敢。你们俩不一般，不一般。顺子兄弟，国宝，顺子兄弟，真没想到在这儿能见到你。你还好吗？还行。你们不是在跟基地吗？我们又接到了新的任务，真是感谢你又一次救了我们。顺子兄弟，上次蒙楼一别，我们一直都在担心你们呢。根据地也派出了很多人在四处打探你们的消息，
现在知道你没事了，真是太好了。大家都好吗？大牛让鬼子给抓了。大牛被抓了？是啊。我们从五楼冲出来之后，我们就是误打误撞来到这儿了。原本打算直接回青龙山的，后来知道长谷川也在这儿，大牛急着报仇，就让鬼子给抓了。现在他被关在哪里？我也不知道，所以我才着急啊。这样吧，咱们暂时先安顿下来，再想办法救大牛。还有，咱们的事情也需要商量一个更稳妥的方案。对对对对对对，小子，你放心，既然你是我女儿的救命恩人，你的朋友，我一定想办法给你救出来。但是我有一个问题啊，你是怎么知道我们在城外有难的？啊，是收留我们的戏班班主告诉我的。还有肉吃呢，你怎么不说话啊？这样吧，我们做个朋友吧，我叫长角，你叫什么名字？干什么去？我要把长角接回来。黑子高，断龙崖上掉下去，绝无生还的可能啊！而且小鬼子已经派人去了崖下，你这样过去太危险了。我知道，所以你留下来等我，我自己去。黑子高，长角也是我们的兄弟，我们一样不想看着他暴尸荒野啊！黑子高，我跟你去，不送长角最后一程，总觉得心里有愧啊。对，我也去，我们一起去，都去。要去，大家一起去。好兄弟，那我们就一起把成就接回来。报告少佐。怎么样了？报告少佐，搜索队已下到悬崖顶部，暂时还没找到大佐的身影。命令，无论如何也要找到大佐。嘿，另外给军部发报，就说板垣大佐在追击敌人的战斗中不幸跌落悬崖，生死未卜，我军正在全力以赴派人寻找，目前要塞工作正在进行中，并未受到影响，请求总部立即回复。我不同意，这太感情用事。大牛我们是要去救的，但是我们现在有比救大牛更重要的事情要去完成。如果因为救大牛让我们整个计划失败的话，我们谁也承担不起这个责任。